由于楼上的这一家川蓝酒家，之前我跟朋友一块在这儿吃过饭，他家楼上好像是有包间。今天俺是在这个大厅，我点了几个菜，他这儿的菜单也是给你一个单子，给个铅笔自己写。我点了几个家常菜，也是再尝一下这儿的味道。之前来我觉得这家的给我留下的印象还挺好的。我今天还专门看了一下菜单，我觉得价格和它的分量来比，我认为应该算说得过去吧，算实惠的，东西不错。没有，这个就是菜单上写的清楚，糖醋鸡柳，不是糖醋里脊，用的鸡肉。这里面的肉堆的还行，这个壳也很薄很脆。这家我原来在这儿吃过，应该还是有水准。这2点多了，人很多，壳很脆，里面就是用的鸡肉，但是味道是不错。寿司包菜的量，盘子也挺大的，素菜都便宜。这是不是菜单我刚拍的，好像是10块钱，反正素菜整的也不贵，大盘子。这个鱼盘子，这个盘子还大一点，这是糖鲅鱼，就专门来吃这个。说这个糖鲅鱼我说两句，就是其实味道是不错的，也是传统的味儿。但是可能我鱼点的不对，我点的龙利鱼，我觉得口感一般，应该点一种江团呀或者别的鱼可能更好一些。这鱼香肉丝也是传统味，这26毫钱。他家这是挺顺炒的这个，反正我原来在这家吃，我觉得挺好，环境和味道都行。这是我干腰合炒，切的这片片也可以。不干腰，这盘子挺沉的，我说这个盘子沉，那不是菜沉，盘子大，盘子沉。这干腰合炒呢，我感觉杆子比腰子比要大一些，就是腰子要挑一下，杆子随便加都有。吃完了说一下感受，我觉得他家的菜基本上算是量实惠，味道也不错。这反正是我吃了2、3次，我觉得都好。再一个就是他的这个菜单上，我觉得也体现了老板的风格吧。就是一般的菜单上写的都是糖醋里脊，但是他家做的这个写的是糖醋鸡柳。其实我觉得味道，包括炸的这个壳的薄的程度、脆的程度，我觉得都算是好评吧。但是人家也表明了是鸡柳。结账是2杯112，有4碗米饭，是每碗2块钱。菜单上忘了写，后来我也补了。这家我认为是好评，大概就是这个感觉。感谢收看这期节目，咱们下期见，谢谢。